炒丝瓜怎样做才够翠绿不发黑，原来这里面还有一些小技巧。大家好，我是秦师傅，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道家常美味。一定要选购这种比较新鲜而且比较嫩的丝瓜，我们在去皮的时候尽量不要刮得太深，表面薄薄一层就好，如视频中这样操作。削过皮的丝瓜从中间给它一开为四，然后把丝瓜切成长短均匀的寸段，放盘中备用。搞点生姜、蒜片、小米椒，准备一个白色的空碗，往里面打入四个母鸡蛋，然后用筷子给它充分打散，搅拌均匀。准备一个空碗，加入半勺盐，一点点白糖，再来点清水，再来适量芝麻香油，再来一点点淀粉，再加入一点胡椒粉，用勺子充分搅拌均匀。锅中烧水，加入一勺盐增加底味，加入适量植物油，能防止丝瓜氧化发黑。水开以后倒入丝瓜给它焯烫，尽量给它煮得熟一点，半生不熟的丝瓜反而容易发黑，然后倒出用凉水给它过一遍。重新起火热锅，加入适量的植物油，晃动锅子让油给它润满锅壁，倒入搅好的鸡蛋液给它进行滑炒。这里的鸡蛋建议炒得稍微老一点点，才能更好的吸收丝瓜的汤汁。炒好的鸡蛋暂时盛出放入盘中备用，不用洗锅，再次加入一点点植物油，下入准备好的姜、蒜、小米椒、少料，简单煸炒出香味，下入刚才焯过水的丝瓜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丝瓜非常的翠绿啊，一点都不发黑。翻炒几下，然后下入炒好的鸡蛋，刚才调好的料汁给它倒进去，然后保持大火给它翻炒几下，让料汁均匀的裹满每一片丝瓜和鸡蛋，翻炒均匀，炒出香味，就可以出锅装盘。这样炒出来的丝瓜翠绿不发黑，而且非常的好吃。